非常厉害，也是我们今天呢主要要介绍的其中一位哦。帅哦，帅！对，那我们另一位呢，他是有五位冲锋战士合在一起合体的哦，就是我们的重装暴风，所以待会呢也可以看到他出来了。那我们也一起说重装暴风你好，重装暴风你好 ，Hello， 哇！没问题，因为呢。 帅气的我们的艾斯呢，刚刚出球了，不过没关系，因为我们一起帮他加油。因为我常常也会出球，跳舞的时候呢，可能就会跌倒啊，或者是忘记舞步。真的，不过没有关系，他的帅气度依旧不减呢，好不好？小朋友们帮他说加油，加油！人生的路途上总会跌倒，跌倒之后要记得怎么样？爬起来。对，要爬起来。艾斯，你会痛吗？ 很努力加油，对不对？对哦，怎么办？他好帅哦！真的也好帅哦。